00后 F 女生兼职直播，被骂到外焦里嫩的一天。来一口我的秘制火鸡面吧，小宝们！我不相信谁能拒绝得了这一口，黏黏糊糊，超好吃！当当当，芝士烧麦。奇怪，我的芝士烧麦不拉丝，我感觉我真的是火鸡面脑袋。每天都离不开它。之前看搜信，有小宝说爱让我吃火鸡面和螺蛳粉，以后会经常更的。如果有喜欢花生米的，可以给我点个关注吗？小宝们的要求我会尽量满足的。这2天看见你们给我的私信很感动，真的没有想到有那么多宝宝一直在默默支持我，心里面暖暖的，真的很开心有你们的支持。